好，您看到呢，中央气象局呢在2号晚间发布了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北北基也宣布在今天停止上班上课。稍早看到最新消息，台东县政府宣布3号的中午12点开始停止上班、停止上课。这是在兰屿，在中午12点钟开始停班停课。卡努台风来袭，在基隆国门广场展出的著名艺术品，工作人员是加紧了脚步，要做好准备。不过艺术品你可以看到被包的这个一层一层包起来，像是木乃伊一样，有不少民众都来围观，官方人员也做出了说明。第一次在这里展出，那也第一次遇到这个台风季要防台，所以关于如何防台，因为事实上防台在怎么去做，这个在不同的环境、那不同的作品的这个形状跟它的体积、面积什么这些都有很多不同的考量。那我们当然就是找了那个就是在专业人员的评估之下去做这样的一个实作。基隆市政府这一次呢，在这个户外展出的艺术品是来加强固定，来防止行人会受伤，艺术品也会有损坏的情形，所以用了不透明的包裹方式，把艺术品给包起来，远远看好像木乃伊一样。有人说晚上经过可能会被吓到，但是大部分民众认为说看起来蛮特别的，甚至有一点可爱，只要能够做好防护，都是可以接受的。再看到是台电在台中北屯进行电缆管线工程，但是一个不小心挖破了自来水管线，因此在台中北屯区有22个里5万多户今天停水，要停水47个小时，由台水紧急抢修管线。交给王世涵。主播，台风天皆被风雨，不过台中北屯区却有5万多户上午9点起要停水47个小时，不管是一般用水还是餐饮业，民众通通紧急应变。来听听民众说法。就是自己会备洗东西的水，还有那个过滤水，就是煮茶啦，一些煮东西用的水。对啊，只是说这一次停的有点突然。对，然后基本上面是我们就是内用餐具，就是会尽量就是没办法，可能就没办法使用，所以我们就会用免洗餐具去替代，然后就是来度过这2天停水的那个时间这样。那么可以看到，有早餐店是赶紧除了6桶水，也备了许多免洗餐具来因应停水。而主要是因为台电前几天在做电缆管路工程，砖头不小心毁损自来水管线，为了抢修，因此北屯共22个里停水2天，民众大叹不便，但也无可奈何只能共体时间。那么以上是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形，将时间镜头交换棚内。好，在台东呢，今天一大早是受到沉降的影响，刮起了焚风，真的这个风很大，甚至导致了路树倒塌。交给李博瑞。好的，主播，带您看到是这大树横躺在路中央，并且占据车道，而现场也拉起了封锁线。事情就发生在台东市区南岛大道上，受到这卡努台风沉降气流影响，不堪风力所导致，甚至这街道满地都是树叶树枝。我们先带你来听稍早清洁人员的最新访问。是不是太多了？很多，风很大哦。对，还有树枝啊。对啊，那个可是风很热哦。很热啊，我们又不好做工作啊。哦。对，而且很热，穿起来要不舒服了哦。OK。怕中暑啊哈。好，除了树枝、树叶以及大树倒塌之外，这台东街道也有许多的机车是倒落，并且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呢，这树叶摇晃程度可想而知，这风力也相当强劲。最主要就是因为卡努台风沉降气流，让台东地区今天清晨开始就刮起了强烈焚风，甚至在早上6点半左右的时候，这温度还飙到了36.3度。那么因此呢，这瞬间阵风还有8级。那么这样的焚风也持续超过3个小时，让许多民众感到不舒服，因为吹来的风都是热的，直呼一出门就流汗，甚至认为台东应该是要考虑放焚风假，所以呢，也要特别提醒民众要多多补充水分，慎防这热伤害。以上也是我们目前现场掌握到最新情况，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在高雄的旗津呢，适逢了年度的天文大潮，海水倒灌，已经连续淹3天了。水利局出动了6台抽水机，但居民大骂这只是抽好看的，怎么回事呢？交王淑红。
好的，主播给观众，高雄旗津老街呢，明明没有下雨，但是竟然呢变得像池塘一样，水大概是淹到脚踝这么高，甚至最高呢是来到了小腿肚。再看看旁边的港区，海平面竟然跟码头一样切齐，而且海水还是不断的倒灌进来。原来呢，今年是遇到了年度的天文大潮，引发海水倒灌的现象，就连派出所外面呢都泡在水里头，而且民众说今年比往年还要严重。尽管高雄市政府的水利局出动了6台的小型抽水机，但是民众表示根本治标不治本，因为问题在这里。海水透顶管这安那抽嘛是同款啊，对不对？抽咧抽去看咧，啊为什么这会大遐淡？民众表示说呢，滞洪池旁边的水闸门坏掉了，所以才导致水不断的灌进来，也造成滞洪池一点用都没有。而且抽水机是不断的抽水，但水还是不断的涌进来，造成他们生活上面相当的不方便。如果说水还是不退，接下来晚点做生意，可能客人都不上门。而且呢，也担心台风的西南气流如果提早来报道，根本是双重的伤害。以上是来自高雄的现场情况，时间镜头交还彭内主播。卡努台风影响了北台湾，台北市长蒋万安今天上午来到信义区的应变中心听取简报，同时视察抽水机的状况，也提醒民众呢没事不要外出。详细状况交给李佳瑜。好，各位观众带来关心卡努台风侵扰北台湾的最新状况哦。今天台北市长蒋万安呢被封为是最帅男人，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呢有宣布停班停课的关系。不过他今天呢这个市政行程依旧是没有停歇哦。他一早呢10点半的时候呢，是来到了这个信义公所呢，来视察整个沙包的准备状况，以及抽水机的借用状况。那我们可以了解到呢，不管是北市在一个救护人员的准备，以及说呢警消的一个准备，其实都是非常完善的。而蒋万安除了视察之外呢，其实也有盘点这些沙包的状况。目前呢，已经是借用了10个沙包出去了。所以，如果你是信义区的民众，你有需要的话呢，你可以持着身份证，上面是含有就是信义区的地址，你是居民的话呢，就可以来信义公所来借用沙包。也提醒大家，现在台风天外出哦，真的要小心，尤其是呢在海边，真的要特别注意了。蒋万安也特别提醒大家，我们来听他的最新说法。目前虽然累积的灾情都是比较轻微，也并没有造成任何人员受伤，但是我们还是要特别小心，包括招牌、包括围栏、包括各项的悬挂物、广告招牌，我们还是要必要我们加强稳固。那同时我们也还是要呼吁我们市民朋友避免外出，特别在下午之后，不要觉得好像雨势风势没有像强台一样，但是其实因为在都会区，可能任何掉落物都会造成意外。我想还是要加强的宣导。好，蒋万安呢今天是一再的就是呼吁民众呢非必要是不要外出哦，同时呢也是视察了整个信义公所的一个准备状况，他们也是一早呢就开始把这个沙包堆满整个 B4的停车场。那可以看得出来呢，这个沙包呢，如果说呢你是一户人家的话呢，你可以借用10个沙包；如果说呢你还有更多的需要的话，你也可以跟公所他们来做申请。还有呢，如果说呢在北市有发生一些灾害状况，还是要打电话请求帮忙，我们也会全程的为大家直播报道，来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以上是我们掌握到最新情形，相镜头展鹏伟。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